尉真心待我。皇上突发寒症，卧床不起，一应政务都由本王代劳。恭请豫章王理政。现在的形势，我自己都没有手。宫中究竟发生了什么呀？皇后下落，玉玺所在，皇上只字不言。你真以为凭他一身硬骨头，我就拿他束手无策了吗？不如请令必教出手，定能让他交出玉玺。你将玉玺留给我，是早已想到了今日之举。萧青青，朕的皇位可以传承，但朕有一个要求，朕要体面赴死。